大家好，我是旭哥，我可爱玩转旭哥手游攻略，那这是奇葩大乱斗。好，旭哥接下来分享这游戏官方认证啊，最强的隐藏版神角，大多数玩家不知道这是神角，因为最新的最强的神角非常强力，等一下旭哥会详细的介绍给大家。还有这游戏最多礼包嘛，详细的兑换胶血及各种最爽的福利，帮大家总整理。像这个最新的这个造型啊，然后神装啊，然后还有这个配件啊，各种这个好用的东西，最爽的福利，最爽的攻略都在这一集啊。还有这个签到啊，然后可以领到好用的神装嘛，经验卡，这个传说神装，然后这个飞行船啊，这些充气锤，都是可以免费爽爽领起来的。好，还没订阅频道呢，记得订阅频道，随时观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频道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序号独家最新。好，那旭哥来分享这个官方认证啊，最强的隐藏版神角登场啊，这个神话角的悟空最新的神角，那非常帅气的角色，还有两个造型。我的社团。好，那可以用这个金币或是钻石来购买这个角色。36000的金币，或是2400钻石，可以慢慢累积，或是看你要氪金，或是说无氪就慢慢累积。这个是官方认证最新最强的隐藏版神角，那造型还不错。那我看一下技能组，大闹天宫呢会丢出八把这个幻影闪，那命中的敌人会直接悬空一秒，非常好用。然后每把闪呢会造成这个每0.5秒呢500点的伤害值。接下来这个移形幻影啊，移形幻影它会这个直接幻象移动到指定的地点，等于是说瞬移啊，非常强啊！靠，以为是这个七龙珠的孙悟空啊，瞬间移动就对了，移形幻影。然后使用技能呢，瞬间移回幻象所在地，维持5秒。所以移形幻影也是非常强力的超神技能啊。那最主要是造型又很帅，这只角色造型超帅。那生命值3000，攻击力1000。体力100，基本上各种数据都很漂亮，然后又是最强的隐藏神角，所以这次呢，旭哥是必推啊！神话的悟空，哦，有锤死一个。他虽然打不到人，但是他打人蛮痛的。哦，有锤死两个，哦，好爽啊！用小鸭锤死人呢，蛮有成就感的，蛮好笑的，蛮好笑的。来，又锤死一个。上吧，鬼神镖！旭哥锤死好几个啊！啊，我们现在是10-2，应该可以轻松获胜啊，直接碾压。旭哥好像刚刚开局是轻松了5连杀，还多少杀了？感觉干掉很多个。我要去拿小鸭鸭啦，小鸭鸭好用。我用这个丢人好了。没有芒果的夏天是不完整的。哎呦，痛痛的。现在用盆栽好了，小鸭其实好像比较好用。哦，干掉了好几个。好，干掉很多个。轻松获胜。爽度还蛮高的。这一次分数还不错。好，那旭哥来分享这游戏最新最全最多组的礼包嘛，还有详细的兑换教学攻略了。那么首先点画面右上角的选单，选单点进来之后呢，我们点画面的右下角有一个使用者中心，点进来在画面的左下方就会看到这个兑换码了。点进来这个兑换码这边就可以输入礼包码了。
那我们输入这个 FUNNYLOL， 接下来按确认。好，那接下来点画面右上角的活动，接下来点画面的最左下方，这边就可以去追踪 Facebook 粉丝团啊，还有这个 Discord， 这边就有各种的福利，它可以活到这个最新的资讯啊，最新的各种的游戏的福利啊，像是礼包码、序号这些，可以在这边获得。FB 粉专还有 Discord， 好，就一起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这个游戏呢有很多的福利啊，旭哥除了这个开局呢直接玩这个秒杀流之外，很多福利一起分享给大家。那我们点这个活动，右上角活动，这边有欢乐礼包，那这边是像是有钻石啊，然后史诗宝箱，这边可以出传说的神装、金币这些福利、史诗配件这些东西。那问卷调查呢，有金币可以拿。手厨的话可以拿到英雄奇奇，蛮可爱的，很像以前大富翁里面的角色。然后公测啊，这边会有一些游戏的福利。那所有的玩家可以拿到表情啊，还有这个随机的神装，这边都可以获得。那邀请朋友的话，这边有邀请码，那可以输入这个邀请码就可以获得东西。这边有邀请码，大家也可以输入旭哥的邀请码，旭哥的邀请码是 JLL248UX5。这个 JLL248UX5， 然后你邀请别人的话，就可以拿到像是这些东西，装备啊，然后一些好用的东西，还有风纪鼓掌的造型这样，然后升级还会有额外的奖励，然后输入别人的这个邀请码也可以拿到奖励，最多可以拿到什么小和尚啊这些东西，这些福利啊，宝箱、装备。好，那还有像吃鸡大乱斗啊，就是一样一直参加。对决就可以拿到很多奖励，这很爽啊，很多福利。好，那这些欢乐，这个就是有些是氪金的，这个是氪金的，买十送一，这个是氪金。好，那还有一些免费福利，旭哥觉得非常棒，最强的隐藏神装啊，可以免费入手，像是有这个双倍经验卡嘛，然后这个武迪啊，它有生命的 buff 3350，然后攻击1000，然后体力100，很好用的这个角色。好用的神角，然后技能是武力全开，还有翻滚。武力全开是一个算是范围的技能组，2.6公尺内跳舞，这个范围的 AOE 持续6秒，然后翻滚可以免疫伤害，还有控制，还不错。好用的神角可以拿。接下来有这个神装、史诗的配件。第四天的话可以拿到这个金币，第五天英雄的经验值，第六天这个还不错啊。马戏飞行团，飞行船这个是造型的充气锤，锤子，锤子很好用啊，旭哥用这个锤子秒杀好多人啊。最后还有这个神装，传说级的神装，随机传说配件，第七天可以拿到随机传说神装，最强隐藏神装免费拿，这个是问号的，所以是随机看你的手气啊，所以可以拿到超强神装，就看你的运气了。第七天签到，记得要来签到一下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些新手任务，新手任务的福利也都给的蛮好的，像是一些史诗配件啊、英雄经验啊、金币啊，然后一些精良的配件这样，这边都很多东西。还有新手任务会拿到这个角色马男，马男呢是有这个补血的技能，还有翻滚啊、金币，所以很多好用的角色啊，然后再加上神装，然后其他像是礼包码、啊、福利啊这些，旭哥都有分享给大家的。好，那这个最完美开局福利就在这边啦，最强的隐藏神装，最多的礼包码，还有一些礼包码详细的拿法都分享给大家，大家记得订阅旭哥频道，看旭哥手游攻略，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兑换码，游戏虚宝就好，独家最新都在频道，我们下一集攻略见。